闻放轻松，我是陈怡甄。大家好，今天非常高兴请到我们久违了的大作家骆以君。Hello， 以君你好。你好。还有我的共同主持人，可爱的如林小姐。大家好。骆以君啊，说真的，我还很久没见到你了。对啊，对啊。好，当然是因为疫情隔了两三年嘛。那这么久没见的朋友，就问一句：别来无恙。有恙吗？大恙，愿闻其详。变了大恙，就是中了 COVID-19 是吗？那也没什么太大的。我应该有中过，只是我那时候不知道。哦，对对对，但是没有啦。我先讲一下，我见到就特怀念嘛，就是我忘记哪年，好多年，感觉上辈子你不是包一个 Hello Kitty 的飞机，来找我们，请所有台湾的哦，白先勇。对，白先勇老师、柯庆明老师、张时祥，还有好多，然后甘耀明、童伟格，然后陈雪你，伊格言、伊格言、王聪威，那台飞机只要被打掉，台湾文学就对，所以我好紧张，未来十年就没了，你知道吗？我因此才包 Hello Kitty 的，因为这样子可以化解，很温暖，因为我们这些人平常都很宅嘛，然后互相不没有什么。就是偶尔遇到，就那一趟竟然是 被放在，然后你那个活动又叫什么？台日文学交流，然后叫公孙树之秋。公孙树就是黄杏，银杏，就很漂亮，整个漫野，整个东京地大都是。因为那时候啊，我们跟那个东京大学的教授藤井醒三呢，交情非常好，然后跟他们有合作。那就是一届在台大，一届在东京大学，是是是，然后就举办这个台日文学交流会，所以请了你们这一大票这个台湾著名的文学作家们都去哦，我心里这个真的是有点七上八下，很像不知道把你们弄得怎么样，但跟日本的那一次交流蛮好的哦，很热烈，对，然后那时候说真的，那时候啊。你的书啊，大家是比较知道，还真只有《西夏旅馆》，是不是？虽然你写了很多很多书啊，我刚刚看了一下哈，我吓一跳哎，你的短篇小说至少有500，长篇小说不用说了哦，散文也一大堆哎，都是垃圾书，哇，真是垃圾书有卖就好了，脸文啊，脸书再把它收着。我知道你的女儿啊，或者什么小儿子什么，女儿是好，女儿是长篇，女儿是长篇啊，短篇，小儿子是渣的哦，小儿子是废，因为骆以君很可爱，就是他很老实。然后他讲话也很直白，白羊座的，白羊座的，狮子座的，小心座，天蝎座，天蝎座只有他，独辣一点，控制一下，不然会失控。但是我觉得很佩服啊，为什么？因为你是少数台湾作家里头真正是专心写作，也就是说没有正职的，我可以这样讲吗？没有在公司上班，或在大学任教，或在当编辑啊等等，那多少年啊，你对对，我运气很好。写作多少年了？我觉得真正出第一本书到现在恐怕有快30年了。对，30年来都是靠写作为生。我中间有去当过3年小编辑，但是其实只有一个月，当了一个月我就哭了。我说住阳明山我就哭了，开车。为什么？我觉得我是一个乐山雷达。就是我的雷达是到了一个空间场会整个打开，打开以后这个雷达的屏幕上，这个办公室里坐着7-8个人，其实他们可能对我，因为我是一个新人，可是他们互相之间的斗争什么，其实我全部都解析特别明白。那你就知道我比如说我去参加一个聚会，我回家都会非常的会回放，然后会很焦虑，我有讲错什么傻话，或谁讲了什么。其实 这是我有很强的摄影机能力，可是我去办公室就会非常痛苦。后来我就我记得我就坐了一个月，然后开车，那时候我跟我太太还没结婚，就同居，就在阳明山开个破车，你们俩都文大的嘛，对，哭着说我不要工作，那老板娘，后来老板娘哭了，老板娘因为其实我很好用嘛，我那个年代要写封底文案，后来老板娘就留了我3年，但是只要就不用去上班，一个礼拜去，那时候还没有电脑，所以还有一阵子你在那个一周刊有固定每周，就是靠那个那个养了我家十来年，对啊，所以是靠那个，所以我就说要作为一个专业的作家，只靠写作
来维生真的不是那么容易，但是你因为有连年得奖，然后那个西夏旅馆每年的版税大概还不少，包括在包括在大陆出版，就那个时候就拿。哇，那时候你自己来上我节目说西夏旅馆在大陆出版像暴龙一样啊。当时的我太不懂事了。然后那时候我非常的崇拜你。从那次以后我就倒霉了。没有没有，那是真的。那个西夏旅馆因为它哈带来了整个文学华文界一种全新的视野，全新的写作方式，然后讲的又是西夏，这个一般人其实非常陌生，可是在历史课本都有读到，但是不知道他是什么样的人，然后你又自称是西夏人，对对对，你是李元昊的后代，对对对，所以西夏的研究后来我才大概更知道，其实大部分都当时已经其实是在大英博物馆，然后在俄国人那里，然后在日本，德国人那里，就是他们在当时清朝政府很傻的时候，大批的这些西夏全部，可是他们很奇怪，他们把它掠夺以后，他们真的是放在他们图书馆里面，然后他们真的就很保护的尊重这个文化，然后他们真的有专家在研究西夏，竟然研究最重要的其实都是在英国、日本，所以有时候被掠夺也是天注定哦，反而被保存下来。然后我记得那时候你还跟那个导演魏应娟啊，你是文坛大哥大，他是剧场大姐大，你们两个合作，然后演出了西夏旅馆，还办了一场展览，对对对，西夏历史的展览，他很对啊对啊，我觉得很有意思。但是来到这儿呢，然后《大义》这本书又出版了。是是是是。我上次访问你呢，已经是大概四年前了，是讲匡超人。是是。哦，就是《儒林外史》里头有一个匡超人那个故事，非常可爱，非常幽默风趣。那这一次的《大义》呢，我真是很抱歉还没有仔细看过，不过放心，因为我现在有了一个共同主持人，他会准备一切外挂，还外挂，对，然后所以我就请儒林来访问你，好不好？好，我们来谈谈这个，然后听听你讲故事。好，我最爱听你讲故事。我没有。其实以君这本大义的义是那个疫情的义，也就是在讲这两年的，不是粗心大意，不是粗心大意，因为你儿子问你儒林大敌。对，那大义其实疫情就在讲，这两年全球都能感受到这个疫情的风暴，然后，但是以君当然 always 就是整个是有一点魔幻的写法。那要不要请你先帮我们介绍一下大概这里面的角色啊，还有故事？好，我这个书呢，其实是学那个当时伯杰秋，就是我们那时候十日谈嘛，对，十日谈的形式，就是我们当时这个。其实我讲到这个 COVID-19 这个东西，是我们这一辈的人，我都常常觉得我活到五十几岁，我会觉得我之前的心灵或是知识的工具箱都不够用，就是你整天在新闻上，那2020年的时候，新闻上看到哇，意大利人整批死掉，哭泣，医院崩掉，对，法国整批崩掉，然后最后到美国整批崩溃，然后那个数字是超过第一次世界大战，超过南北战争，超过他们的西班牙流感，最后100万人。其实只是这两年事情，后来又发生乌克兰战争嘛，后来老共又要打我们，就是好像压力整个中美的战争，所以好像发生非常多，香港发生非常多的事情。那可是老实说，这一场瘟疫是我觉得不是我们这一辈，是我爸爸那一辈，甚至我祖父那一辈都没有遭遇过。其实它可能是一个百年一遇的很大型的一个死亡的场景，而且我们人类现在当然追上来了，可是在当时我们人类的科技是措手不及的，所以它其实是有一个，我觉得最可怕的是后来那隔一段时间在印度发生那个大爆发，哦，对对对，我觉得那就是地狱场景。哎，你讲起来哦，好像多久以前的事？对，我们都会忘了。可是你想想，才其实不过2020年，对对，大概5、6月开始。对，而且现在也还继续。哎，现在也还继续。我觉得那个时候印度在发生的时候，我会觉得，作为同为一个人类，你看到那个场面，真的，河流都恒河都是尸体，对，然后火烧，沿途都一堆一堆柴火，你觉得地狱其实？就是这样，就是那样。但事实上，你在看一些这个关于欧洲当年中世纪那个最后摧毁了
天主教，后来启发了整个文艺复兴。他中间就是这本书很重要，就是他只是谈，就是伯杰就写，他们就是对教会已经失去了，因为其实是黑死病把天主教完整控制的那个欧洲，大家对教会的信任整个摧毁了，摧毁以后，所以后来才有上帝遗愿嘛，所以才会诸神降临，他们才会追溯希腊嘛，然后所以才有文艺复兴人文经典。可是伯杰丘其实他这个故事就是有大概七男七女，他们就跟我这个设定很像，就是他们跑到一个山谷里面，然后躲避黑死病，然后因为太无聊，他们是那种就是我们这种就是无聊男女，无聊男女，对，然后就在一个好别墅里面，那外头几百万人几百万人死，可是他们就开始说故事，那我其实这本书当时大家在疫情的时候，大家会推荐说，哦，你要去看《爱在瘟疫蔓延时》啊，你要看跟瘟疫有关，你要看卡缪的《鼠疫》啊，瘟疫啊，你要看什么什么《末世男女》啊什么的。可是也有人推荐试试看，我那时候就去看，在网络上看，看看，我觉得其实蛮巴辣的，就是跟一周刊差不多，就它因为它是故事嘛，可是它是有一种，它是一种交错的，就是七个，每一个都要每一个晚上，可能有十个夜晚或七个夜晚，每七个角色都要讲故事，所以它的故事很像伊索寓言。就是八卦嘛，八卦，就是有一个有钱人，然后他的小姨太，然后他的小姨太的儿子，然后去告他的大太太的儿子，人家讲张龙八家，没关系啊，就是讲的都是这些啊，那就市井里面，难道你唱有钱跟穷人的差距什么的， okay. 报应不爽，然后悲欢离合，可是他确实就是让文艺复兴的人对于人的世界。有很大的一个重新思考人的存在，从以神为主的世界回到人的世界，所以才启发。但我这个就是其实用这个，但是是个科幻梗，就是这个疫情，当然最后我们现在是活在这，可这里面的一个平行时间的点，就是事实上这个小说里的切点，就是这个疫情最后人类并没有找到控制它的疫苗，没有灭绝它嘛，所以地球上的人类最后灭绝了。只剩下十来个人在溪谷里，都是台湾人，然后跑到暖暖的一个溪谷里面，那溪谷我真的是去过，很漂亮，暖暖基隆暖暖，对对对，一个溪谷里面，然后他们当然就可以，因为他们有很多不是皮卡丘，他们很多皮卡车，所以他们可以跑下来到那个时候已经人都死光了的 Costco 啊什么的仓储，还是可以去拿冷冻肉，对，冷冻肉，然后还有煤油发电机嘛，所以他们还是没有 Uber Eats 啦，没有没有没有，完全别想，对，他们自己要当都来不及了。可是他们就是这样，有男男女女，老的的城池在这个溪谷里，然后就开始做故事。可是因为现在这个七八百年后的此刻，我们在讲的故事跟伯杰丘的十日谈的故事，其实我要展开一个故事的包含。那个维度会非常复杂。现在我这里面还是讲的故事，还是一个二十世纪后期之后到现在二十世纪的所谓的小说，所以它其实我最后不可能让它像《十日谈》那样子，你讲七个，我讲七个，所以它大概就几个故事以后。就把整本书撑很饱没有14个故事是吗？就轮着讲故事，而且我有个我觉得还蛮厉害的梗，就是到读者你看到这个小说呢，看到后面，你会发觉说，原来我们现在看的并不是我刚才讲的那个版本，原来是人类呢，其实人类已经控制住这个病毒了，所以他把病毒全部灭绝了，所以这本小说其实是最后一个培养皿里剩下十几，他们以为是个溪谷，其实他们是十几只病毒啊，搞半天在那边讲故事的是十几只病毒，十几只病毒，对，病毒在讲未来的世界，病毒在回忆病毒的身世，所以这里面很有趣，就是我很想要碰这个问题。你怎么把梗都破了？对啊，就埋一下吧，给个交情，交个朋友。但是在这全部这几个故事，这几个不同背景的人里面，有一个是溪谷的主人，对对对对。然后特别在书里面是写他是烧陶的艺术家，真的有。那为什么是你最近对烧陶特别有兴趣？不是。是因为我刚好写这个小说那个时间呢，我被抓去
我的老师杨哲、嗯、他是在童子贤先生他们有一个纪录片的拍摄，他一直在努力拍他的纪录片，那他把我抓去当其中一个有点像吴孟达的角色、哦、就是搞笑，吴孟达还蛮像的，对，我里头的角色就是吴孟达，然后结果他们有一个取景刚好就在去暖暖这个戏，就是这个、哦、了不起的、就是、所以呢对对 对, 对、哦、我就把它就当一个切入写进去了、啊、其实我只去了两次、啊、但是我这个小说是环绕、嗯、所以很多是虚构，那个我一个场景，对对对对、嗯、在那样一个戏、嗯、我问你哦，因为通常、我们看你的小说有时候会觉得比较充满了苦难、嗯、伤感，是是，然后甚至有一种比较悲观，是 是, 是, 啊、哦、是啊，那这个你到最后是食之病毒在回忆过往，那它到底人类有没有出口呢？在你说来，我觉得大意之后，所以他后来就会没有啊。如果就这个小说的现实理论来说，人类已经战胜病毒了。可是白先勇先生有一本书叫《溯游如此》，溯游如此，人亦何辜？还是人亦？但我这本书其实有个副标题说“病毒犹如此”，人亦就是。你如果围观到一个极度围观的病毒，因为其实这个也是那个时候才看到很多他们那什么柳叶刀嘛，他们不是在怀疑说这是实验室病毒，有很多猜想嘛、嗯嗯、对，然后他们就说这种病毒它很狡猾的是它太怪了，它有三只小手，所以我们现在会一直，它病毒不是一个生命嘛，它病毒其实只是一组基因序列、嗯、然后可是它会去骗你的细胞膜，你细胞膜当然我有，就你们家在做的嘛，我有趋势，我有趋势科技，我可以防守，我有防守的智能。对，人类的细胞膜的蛋白防守细胞是很聪明。其实看李君的书哦，要有一些心理准备，就是里面有一些比较触及到我们人的恶的部分。对对对。那其实我就想到，我们也常讲。有一些日本作家还有他的暴力美学，是是，对，那也有一些作家会评论那个乙君，会说啊，你的作品里面有一些暴力美学，那你可以分享一下你在创作的时候有特别往这个方向。对，有，我自己也有被问过很多次，可是后来的想不出答案，因为真实的我其实是一个很温暖的很暗的人很好欺负，然后在家里地位很低然后我很温和，然后 不会，但是问题是我的小说怎么一，我去大陆的时候，那时候刚出西夏旅馆，然后后来他们去，然后他们就一堆采访我，记得就说你老实说吧，是不是有一个很凶残的弟弟被你锁铁链锁在地下室写那些小说，就他们觉得不可能那么残暴的小说是眼前这个白羊座很温暖的叔叔写的是，不过你知道吗，也许那就是你隐藏的黑暗面，一定要有让它爆发出来的时刻，后来他们可能永远，后来他们就是有很厉害看星盘，就说我的月亮是天蝎、哦、然后我的火星在天蝎，然后我是八宫人什么一大堆，就是我的主星是在什么冥王，我不太懂冥王星你有双面，就是不是双面，其实那就是我最核心的，我生来就是为了写小说、哦、而且我生来就是写这么暴力这么残酷的小说。嗯，不过你从外表看起来是这样，是一个很粗犷的男子吧？对对对、哦，而且真的长得像我们想象中的西夏人。陈奎安，你们可能不记得陈奎安是谁？谁？陈奎安是香港影星里的，就是长得跟我一样。哦，我知道了，陈奎安那个武侠武打的明星。对, 对, 对, 对，这年轻人不知道，我们不要讲了。啊，不过刚刚提到这个《大义》这本书里面啊，我从暴力美学来切入，但其实他这里面讲的，我觉得以君想要。告诉读者的呢是、啊、这世界其实真的有这么黑暗的，我们其实打开电视、啊啊、新闻里面很多都是很让我们不舍的新闻内容嘛，是、啊是啊、但是有的时候我们会、可能看过以后我们脑筋就选择遗忘它，是，但作为一个作家一个小说家，你是要让大家去直视我们，我这本其实我觉得还并不暴力对对对对，我有感觉对对对，这本其实还蛮但是我觉得我这一本，我觉得我自己有感觉到的一个时代的感觉，其实是比如说刚好说的话题连接在一起、嗯、我们那时候去日本看到那个公孙树，对，银杏，那个时候我很喜欢卡尔维诺有一个短片就叫
漫天纷飞的银杏叶的月光下面，他就说他其实是一个老师，一个日本的老师，在教一个学生教他小说，其实他在教他观测。他说你看着漫天纷飞的银杏叶片纷纷坠落，像一片黄金雨，可是你要学会做一种孤独的观察，一片叶片它在坠落的时候，它在旋转的时候，它跟其他的成千上万个叶片抽离出来，然后你要学习看两片叶子旋转的时候的状态，然后你要学三片是一直在加的时候，最后你就会感觉到一种非常复杂的一个极静的雨点般的存在。那其实这个训练是什么？这训练是我们学校都一直在训练。那其实我们这个时代，比如说《红楼梦》就是在做这个。《红楼梦》其实你看它里头多少种人物，对，我之前写那个女儿就是在写这种量子力学，就波函数还是粒子态，就是人的存在可以用波去描述，可以用粒子。那其实这一本里面，其实我觉得我们一个时代的感觉，就是我们常常在我们身上发生的那么巨大的痛苦，那么巨大的暴力，或是那么大的不公平，或是那么大的生离死别。可是就像我们现在在讲话的时候，你有没有觉得疫情那个时候印度那种大死亡，或是缅甸发生的事情，或香港发生，你其实好像因为每天都在发生非常超过你个人非常巨大的，它其实那个流，我们是不是很像病毒了？其实我们的讯息量绝对跟，我真的觉得跟我四十岁以前还没有碰电脑以前的我，我觉得我变成另外一种我了。因为我们现在得到的讯息，我们每天一定有各种讯息。那其实病毒也就是病毒，其实它在地球上它的生存法则可能比我们这种作为多细胞生物的最顶端，我们可能是灵长类，然后我们这种最顶端的可能是有猎豹、有狮子、有超牛，其实它是靠演化中非常非常复杂的，它才能演化出大脑，或者说更强的肌肉、更快的速度、更节能的方式，这种是非常复杂的演化的一个机械上的精密的机械，然后最后我们人类演化出大脑、眼球，这种非常复杂，然后呼吸的方式、直立，可是皮肤，可是海洋里面其实是比这我们现在这种高端演化更有效率的，其实就是病毒状态，病毒是更厉害。病毒是它不是真，就是你说这些蓝绿藻这些菌类，它的基因段根本只有一小段，可它朝生暮死，可是它不断快速变化，快速变化，其实感觉就像 AI 的运算。那我觉得我们人类好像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我们就慢慢走向这个，比如说我们在讲十日谈，伯杰丘在讲的那个那些七男七女讲的故事，到了这个八九百年后，我们此刻在谈，我们有受到这些教育，我们受到现代的艺术的训练，我们有人文的感觉，我们有关怀，我们读文学，我们知道这么多事，可是问题是我们如何传递。我们现在如何的，我们现在几乎常常好像很，我看我小孩很多时候我在跟他讲，或者很多年前我在跟他讲什么，他其实立刻可以用手机就上网查，他不需要记到他的脑海里。对对对，可是我们以前不是。然后我以前比如说我遇到一个妹子，然后你告诉我一个故事，我遇到一个姐，你告诉我一段故事，我听完你故事的那个，我绝对跟之前没听这个故事的我是不一样，有内化过。你的故事绝对会改变了我内在一个，除非你讲的是屁话，不然你如果讲的是你很深刻的一个故事，那我觉得故事是在我的信仰里面还是有非常深刻的东西，它并不是网络上这样。我现在每天都在看什么20分钟看完超强美剧，那他妈那比我这个暴力耶，那个连续杀人犯，故事的力量其实是很惊人的。对，所以那是为什么骆以军要花那么多的时间，很认真的去做各种研究，然后把你对人类的这个进展的感受啊，对病毒的，好像你潜入病毒当中去了解病毒一样，对不对啊？对对对。那为什么要写成这个大意啊？我也觉得，其实这本书虽然看起来大意嘛，一看就觉得有点恐怖啊。对。然后它是一个长篇小说，但是并不难读。虽然我还没有读完了，是因为没时间哦，不是不好看哦。那就是说，它是有好几个不同的故事是穿插在一起。那我知道如林是有认真读过的，如林可不可以从你就读者的角度来讲这本书？
我觉得看这本书最大的一个确实不难读，因为其实李军里面写到了一些都是我们这代人共同感受到的、共同看到的香港的事件、然后世界上发生的战争，然后还有疫情，其实都是大家都有共同经历过、可是当我们在看大一这本书的时候，从这些里面的男男女女去分享，从故事听的时候，我会觉得，因为刚刚以君有说他们是其实是培养你里面的病毒，当他们在讲故事的时候，他们有一种置身事外的感觉、好像是在讲说就是这些事情是已经发生过了，是以前的事情了，没有那个情，可是也因此要对照出人其实为什么我们要存在，是因为我们有情、我们跟病毒的不同的地方是有情这件事情、是这样吗？你觉得是啊是啊，你是想肯定人类的感情？ 我很想肯定，而且我觉得这本书我其实花很大力气在练习，就是以前像我这一辈的小说家、有好几个后来都自杀了吧、邱妙金对，黄国俊、林中生、那他们有一个名词叫我们这一批大概90年代开始成为透过文学就是像我啊香港的董启章啊、王景书，那我觉得这里面最棒的一个叫童伟格嘛、一格言，大家都是这个延续，那可是我们这一批是叫内向世代，那我们那个时候就是已经变成说是台湾开始解严了，然后可是电脑还没出现，对，然后可是我们报禁解除了，报禁解除，然后我们很用功读书，我们开始进入到都市化的这种课程的关系，所以其实我们都比较害羞或敏感，你碰到这些作家之间，他不会像上一代作家很会喝点酒啊，大家吃饭聚，你们社交能力我们没有那么强，我们都会在咖啡屋谈创作，那就谈谈就散了。但是这个东西后来到我，你看我从二十几岁，我写的东西就会非常有现代感，非常我写的降生十二星座啊，什么手枪王，就是非常的西方的这种现代性、现代主义，然后是非常人是。脱离掉古典的脉络的人的存在，你们创造了一个全新的写作时代、而且包括说有很多是属于科幻的，讲的是未来的，预测人类要往哪个方向走，真的很精彩。最近我们知道说以君的散文集《小儿子》其实是蛮早之前写的，那他后来有动画、绘本啊、戏剧，然后听说今年有成立专门的剧团，要来也推出音乐剧。朱丽妹他们OK， 以前三立电视台的那位朱丽妹。那关于儿子的作品要推出音乐剧，你有什么？跟我没有关系，但是我觉得很感动，很佩服这个朱丽妹，因为我年轻的时候她是一个正妹嘛，那突然有一天来了，她突然是很诚恳、很真挚的读邱妙金的小说，就跟你有点像，就是哇，谢谢。老板娘，可是却是一个大文。我以为你说有点像是正妹的意思，正妹什么老板也是。不是，我意思就是说，你会觉得你们这种干嘛召见我？我们这种，但是就是个大文青。然后后来他就得把我的小儿子授权给他们。那可是我觉得他的意志力非常强，他就真的去找人画了很多动画，然后去做了剧场，真人版剧场，然后做了儿童剧场。那因为这三年我三四年我身体很差，他们好像还在高雄弄了一个小儿子的咖啡屋，他找我去，可是我都跟他道歉了。那后来我上礼拜有去他们的发布会，很可爱，就是他们真的去找了一个很大的人偶做一个小儿子。那你儿子其实已经真实的，我的那个当时写这个小儿子是几年前那个阿明谷，其实已经念大学了，而且我都不太敢给他知道。不好意思，他小时候呆呆的，我给他乱写，他都不当回事。大学生了，知道那个做人。但是我觉得很可爱，就是我自己这几年其实状况不太好，那不太好，那就我们家附近有一个很文青的咖啡屋，是我太太的 view， 不是我的 view， 我的 view 是可以抽烟的咖啡屋，那咖啡屋很安静，然后那老板娘是一个非常好非常安静的
小咖啡屋里都是书，嗯，那可是他们前几年发生的比较不幸，人家先生过世，嗯，过世到现在又发生疫情，其实咖啡屋的经营很辛苦，所以我经过的会有一个小女生，长很可处女座小女生，很像那个枯萎的那个雏菊这样子，很可爱。嗯，我太太就是我太太，我们没有女儿。嗯，我们是两个儿子，我太太就你就写一本书叫女儿，女儿那很变态的，对不对？是你来弥补的。对，可是我太太就很好玩，她就跟这个小女生呢，在今年要上小学，嗯，就变成忘年交，嗯，就会去陪她嘛。嗯，妈妈在忙咖啡，我太太会去帮忙。嗯，就这小孩子，他就会跟这个大朋友，就是我太太，就会讲一些他小幼稚园听啊。他说，嗯，你知道那个火柴棒啊，受伤以后到医院被包扎以后，他就变成什么？他就变成棉花棒。啊，好可爱哦！反正讲很多这种小朋友，然后我太太就会觉得哇，好厉害。可他突然冷不防问说：“你知道谁最爱捡破烂吗？”我太太说：“谁最爱捡破烂？”他以为是暖娘，他说。阿明谷，可是我这个小女生根本不认识我儿子阿明谷，所以她认识的其实是绘本里头的阿明谷。她拿了看了绘本，她也不知道那个是她不知道她妈妈，所以我觉得很好笑。你看啊，这就是书的影响力，对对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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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一个回圈。对，我们本来意料不到，嗯，我太太回来讲，好好笑，哦，就是我好喜欢你这个故事，对，所以你这小儿子的故事，他是把它做成连续剧吗？还是做成音乐剧？不是，他们有不同，就是他们又有动画，动画就因为它是一小趴一小趴，它，啊，是当时脸书上搞笑的嘛，啊，然后可他们又去找出版社硬科去合作，嗯嗯嗯，变成绘本，全面性的文创商品。但我觉得他的做法是对，让。因为我觉得我们以前哦，其实你也是做台湾文学做非常多事情，没有，有有有，但是我觉得台湾是一个很，嗯，人才，其实是一个很奢侈，很多好创作者，知道，嗯，可是很多时候做一个 case 就做一做，大家钱有限，所以就好像放一棚烟火就，嗯，可是我觉得这个孟田他们这次给我一个还蛮佩服的是，嗯，他们有意志力去一直。不同的部分做，你知道让我想起什么吗？很久以前 Jimmy 你记得那个绘本，哦，对对对，他们也是有整个的文创团体，甚至有舞台剧啊，向左走向右走啊，然后有绘本啊，有画展啊，对对，有拼图啊，所以一个作家如果那作品让人家愿意这样去发展，那真的是大大成功，而且你轻松很多啊，只要授权就好了。但是那你就继续写，我这个你以后会不会继续写童书？小不会，小孩长大，小孩都长大了，长大，那你就等孙子，除非他，对对对，说不定十年后。也可以写咖啡店小女孩，那个喷出是，哎，啊，不要那个老变态，对不对？然后我他妈妈突然看到大意，然后不准接近我女儿。对，里面都暴力，对不对？一个很吃香的阿伯，然后写出童书，可是突然拿出来一本大意。不过小儿子这样子的产品，这样的动画，像刚刚讲的这个故事，我就觉得，哎，小女孩她虽然失去了父亲。可是这个小儿子在里面，你就是一个温柔的父亲，他等于另一个在跟儿子讲话，对对对对，那他也会有这样子。对对 对, 对, 对，而且其实这个小女孩并不知道。我跟我太我们真实的小孩阿宁谷永远有一个想象的人，他只是这个阿宁谷是他的童书世界一个很好笑的人。我很高兴哦，最后终于把骆羽君逗得大笑起来哦。那大家可以知道骆羽君其实是既深刻又温暖，然后也有很轻松自在的一面哦。今天非常高兴看到，谢谢谢谢。那我最希望的是看到你健健康康的，谢谢，然后常常回来这样子，好吧？啊，哦，谢谢羽君，谢谢谢谢谢谢大家。谢谢谢谢一文放轻松，我是陈怡珍。今天我跟陈如琳共同访问骆羽君。骆羽君是我非常喜欢的一位作家，无论是他的作品《西夏旅馆》《明朝匡超人》，还是《小儿子》《女儿》，还有最近才出版的《大义》，我都觉得是一种非常突破的创新的写作。那除了喜欢他的小说，我也很喜欢他这个人，因为他真的长得跟别人不太一样哦，很多人都说他很像西夏人，那当然是因为他出了《西夏旅馆》，但他这个人就是非常的诚挚，他是很温暖的，他
他其实是一个暖男哦，然后爱家爱小孩，但是他写作起来呢，又可以有呈现一种跟他本人完全不一样的个性的风格哈，所以是一位非常具有特色的作家。我很骄傲，我们台湾有这样子的作家，他孜孜不倦，一直都在写作，从未放弃。然后他说啊，写作是一件非常痛苦的事情，因为在那中间呢，他可能要去消化收集很多别人的苦难，然后呢深入到作者的那个心灵里头去啊，其实是一种自我挖掘，也很痛苦，但是他从来没有放弃过，即使在非常困难的时期，在他生病或者在他没有收入的时候，他仍然坚持在文学写作这条路上走。所以我觉得很高兴能够认识这样一位好作家，也很高兴能把他推荐给大家，希望大家都多多爱护我们台湾的好作家们。今天非常谢谢您的收听收看，我们下个礼拜再见。 Thank you.